嘎吉德啊，迪卡跟 NC 就是我啦，台湾 VTuber 迪卡豚足金，哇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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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金咪奖的红毯呢！面试们，你们在吗？我在这里，希望你们今天都可以跟猪猪一样玩得开心哦，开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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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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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呀呼，皆様こんどら，我是 Yahoo TV 所属的大和胡子 Taiga Drago です。非常感谢金 V 奖给我这个机会。この度はこのような機会をいただき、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这边也先祝大家2024年快乐哦！安安，那个汪汪，我是哈士奇教主可乐月月。为了避免待在家，自己把家给拆了，于是呢，出门旅游觅食，成为了旅游美食系的 VTuber。如果你也喜欢吃喝玩乐、长知识，一定要锁定每周二晚上六点的教堂旅游。你在家，我出门，第一视角带你出去玩。还有美食计划，越吃越棒，跟 V 捧捧线下发掘美食。更多奇怪的杂谈计划，一定要订阅可乐月的频道。幸运月得可乐，喝可乐就快乐，汪汪！好，大家安安，我是 Renew 三期生布雷诺。那我是一名蒸汽朋克操偶师，平常擅长画画、配音、打游戏，还有耍猴。那如果喜欢看一些很搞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来看我哟。贝壳贝壳贝嘎子，拜拜。各位朋友们，大家早安。天边最亮的是那一道光，台股最贵的是大力光，台币中最闪耀的是我阿光啦，没有错，我是阿塔玛希卡里光头，你可以叫我阿光，或是叫我光哥。目前隶属 Sota Art 工作室，担任扫地生一职啦。很开心今天可以来到金V奖的现场，各位，最适合闪耀金V奖的，肯定也是我闪耀的光头吧。今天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仔仔军团长。非常荣幸能够入围这次金V奖的最佳企划。来电50这个企划虽然没有送机车，但是呢，希望大家可以在节目当中了解到如何在网络上和他人建立关系，不管是亲密关系或者是友伴关系，这都是非常重要的。谢谢评审，谢谢支持我的观众，也谢谢来和我一起执行这个企划的伙伴们。那我们就会场见咯。大家安，我是来自次元事务深海的水母金珀朵莉安 Dorian， 非常高兴这次与考纳合作的深不见底能够入围第一届金V奖最佳原创歌曲，非常感谢大家与评审对这首歌的认可与喜爱，也祝大家在典礼上能够开心顺利哦。大家晚安，我是考纳，这次跟朵莉安合作的深不见底入围了最佳原创歌曲奖，很开心这首歌可以受到肯定，也希望你们可以在典礼上度过一段美好时光，那我们有缘再见啦，拜拜。大家好，你呼咪桑，我是 ReLive 的一期生，欢迎 VTuber 回答。我真的没想到我居然还有场合可以穿我成年礼的礼服，总之呢，非常荣幸可以入围首届金V奖的最佳企划奖，大家的支持跟鼓励都是我成长的动力。好了，像这样的场合可以承认一下我是气质女 V 了吧。大家好，我是清纯可爱美丽动人亚先生，智慧大方三从四德，不吃芋头的天使 VTuber 希尔，很感谢各位的青睐，很荣幸可以入围金V奖。创作是我表达生活的方式，饶舌是我私心的坚持，喜欢聊天或是音乐的各位，欢迎大家来我的频道跟我们一起同乐哦，等你哦。早安早安，这里是 Nice Nice 堂，是恶猫计划旗下的 VTuber 声优，是只拥有许多声线的妖狐哦。
那非常开心能够入围金币奖年度最佳企划，能够跟这么多有才华的大家站在一起，我觉得感到非常荣幸。哇咔哇咔！大家安安，我是来自异世界的尼卡沃尔，很高兴今天可以来到金币奖的典礼现场。我要趁这个机会提出以下两点声明：第一点，我尼卡沃尔的应援符号是燃烧的爱心；二，有guts的人，游戏肯定都买原价。如果你支持以上两点，那么我们可能很合哦。谢谢，谢谢大家，预祝今天活动顺利，今天一起开心到最后吧！哇哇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哇，好多人哦。哇，克拉斯很开心这次可以入围这个金币奖的原创歌曲，然后呢这次还跟这个克拉斯的 PB 师一起来走这个红毯，耶耶，好开心 PB 师也可以走红毯，觉得亚行唱歌很好听，希望之后还可以做更多，耶，谢谢克拉斯的 PB 师，下次一定让你做更多的 PB。 哎、欸、我在下面，哎哎，你人呢？掉下来了啊！我掉下来了。布吉米，你在哪里？你在哪里？我在下面。嗨嗨，这里是林潮，听到我声音吗 ？Hello， 金米奖的各位，这里是林潮，听得到我的声音吗？嗯嗯嗯哇哇哦！我想要来进行一个无意的扭动，让你们看看我可爱的大尾巴。这样是可以的吗？这样 OK 是吧？差不多是吧 ？OK， 那各位拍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金币奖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莉亚，嗨嗨。啊，什么？你说太小声听不到是？好，那你等一下哈，嗯，等一下啊、哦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莉亚，大家好，嗨嗨嗨嗨嗨嗨嗨，哈哈哈哈！天哪，是红毯，人好多，好恐怖哦！不行，阿万，你要撑过去。希望等一下可以自己挑位置，要坐在靠走道最边边，越后面越好。不然我会被自己尴尬死，撑过去。见到大家很开心，谢谢谢谢，待会见喽，拜拜。欢迎各位收看金币奖，我是入围年度最佳原创曲的吟游诗人诺特，很高兴在这边跟大家见面。虽然想唱首歌，但时间有限，我们晚点颁奖时再见喽。史多赖的乡亲们，你们在看吗？呜呼，我上电视喽！感谢大家，我爱大。各位好，我是 Umi Life 所属一期生药师四丹 Yakushiji Akiades， 有乐趣酷。这是非常开心可以入围第一届金币奖年度最佳男币奖，受宠若惊，非常感谢各位评审。30秒要到了，这么快哦，好，我是优白，很高兴能参加第一届金币奖。今天我将在节目中担任年度潜力新星奖的颁奖人，同时也很荣幸入围了最佳女 V 的奖项。祝福各位参与第一届金币奖的各位。Hello， 大哥 ，Mio Life Gisei no Tabasco と申します。大家好，我是塔巴斯克，很高兴今天能来参加第一届的金币奖。今天我将在节目中担任年度最佳企划颁奖人，以及入围了年度最佳女 V 啊！其实我
当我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蛮紧张以及不可置信的。那我的观众都知道，我当上台V就是一个天上降下来的机会。在喜欢 VTuber 的我呢，使用社群软体时，意外的发现了一个面试机会，就上了。要想在当初，真是当初哦，天哪，这句话好。2020的年底，台V还在萌芽的阶段，就是抱着忐忑不安，然后，但是我塔巴斯克啊，事事要做就要做好的原则，那努力打拼到了现在。我不是个很特别很有能力的人，我也完全没有什么计划，但我知道就是拼才有路走，所以我很感动，我非常谢谢主办单位举办了这次的活动，让更多人知道台V，也可以有所成就。那以及感谢，真的是再次感谢，感谢到极致的感谢所有的台V们努力不懈，是我们一起创造了这个盛世，未来会越来越好的，大家一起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六成宣扬宫主任委员王顾彩，很高兴今天能来参加第一届的金V奖，今天我将在节目中担任年度最佳女 V 奖的颁奖人啊，别误会，我可不是女 V。同时也将带来真香旗下艺人的精彩演出，敬请期待，也祝福今天所有的入围者都能获得应有的肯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希琳，很高兴今天能参加第一届金V奖。今天我将在节目中担任年度最佳男 V 的颁奖人。各位入围者有跟我一样紧张吗？也祝福所有入围者都能得奖哦。让我们一起期待今天的节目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香草奈若。很高兴今天能来参加第一届金V奖。哇哦，今天我将在节目中颁发最佳翻车没极限奖，到底是谁得奖呢？敬请期待，也祝福所有的入围者都能得奖，每个人都能在自己擅长的领域发光发热。大家好，我是新 Mizuki， 今天很高兴可以来参加第一届的金V奖。今天我将在节目中担任年度最佳原创歌曲奖的颁奖嘉宾，请大家敬请期待咯。也在这边祝福所有的入围者都可以顺利得奖哦。大家好，我是角莲，很高兴今天能来参加第一届的金V奖。今天我将在节目中带来四月望雨的阿卡贝拉表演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也祝福各位都能够获得理想中的奖项哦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莎莉亚，很高兴今天能来参加第一届金V奖。今天呢，我将在节目中演唱一首长达八分钟的翻唱歌曲，敬请期待，也祝福所有的入围者呢都能得奖哦。